侬关门呢？回去啊，闲着就不搞起嘛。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橘子，这个是我们昨天买的月饼啊，今天我们要去挨家挨户把这个送了啊，姐提前送了。这嘛，这就是这个嘛。啊，这就是嘛。现在就是嘛。哎，感觉一年一度好快啊，都结啊。这个是在屋头，我都感觉时间过得特别快，像我们以前在外头的时候，感觉一年时间好久哦。现在过了中秋，然后就是国庆，再然后可能元旦就春节，一年也归一啊，一年就这样过了。对哦。那那也没包过。哎，这个点心。哎，结果我种了好多粮食啊！要把它收到了啊，就怕大天冬雨的天气。要抱他们那里啊，你要走两家。嘿嘿，好忙啊嘞。最亲切。最亲切。一直选择好多家。我也不晓得这个是，我的看法不一样。爸爸，嘿嘿，爷爷，爷爷，老师他们那么拖拖。爸爸跟他爷爷在那个边接过来。哦呀，嘿，你看你那个，给他擦点刷的水，好多啊，我连脚过来。嗯，恶蚊子啊。就是咬我的，蚊子咬我的，蚊子咬我的，他身上没得，你看嘛。嗯。走了，走了，走。不拉，不拉，不拉，我跟你说不拉，还是不拉你的。我们刚刚才喝过。
那个拿一瓶嘛，喝瓶小东风，就喝那个，哎，我就喝那个小的，我就喝小的，小的，哎，小的小的我喝小的，我就喝广东那种小的，广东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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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不吃不吃，再往走了走了，拜拜的你们，拜拜。哎呀，啥子意思你？走了不啊？哎。嗯。就是。嗯。嘿嘿嘿嘿。